告诉你一个秘密，运气其实是可以被操控的。如果你跟别人做的同样的事儿，别人做的风生水起，你却做得越来越累，还赚不到钱，还搞得感情不顺，心情烦躁，那么这条视频真的值得你看完。用科学的方法快速赢得好运气。如果你听说属于你的星座在这段时间的运势特别好，你会有什么感觉？你内心是非常的喜悦，或者是觉得兴趣寥寥，只当参考就好。这种态度反映的就是我们对于运气这件事情的看法。但不论你的立场是什么，相信好运才会带来好运。如果你压根不相信运气这回事，即使好运来到你身边，你也不会有所感受，反而是运气不好的时候，你就很明显地感觉到做什么事情都非常的不顺。话说回来，到底运气是什么呢？我们先来看看好运的几种表现形式。第一种是心想事成，它像是脑中突然闪过的一个直觉，或是你有一个预感，不久之后就发现这个预感居然很准，你想到了的这件事情果然成真。第二种是巧合，也就是所谓的共识性事件，在你生命中发生的某些事情之间可能会非常巧合的呼应。例如你正惦念着某个人，他就打电话给你，这也是一种无法用逻辑解释的运气。第三种被称为聚合现象，在人生中的经历中，有些独立的事件看起来并没有什么不一样，但是当你事后回想，将这些独立事件一个个串联起来，却惊讶地发现这些彼此独立的事件巧妙地改变了自己的人生，似乎应验了这句冥冥之中自有天意。举个例子，有一个人早上出门上班前，不经意看到电视节目正在报道高龄化的社会问题，接着在上班的路上看到宣导环保议题的人员热情地发送传单，搭车时他又看到杂志上斗大的标题100岁时代。经过这些情景之后，他进入公司居然被人事部门叫进去，鼓励他办理提早退休。这件事情让他感到措手不及，于是他找了大学时代的朋友来商量。没想到见面之后，这位朋友就邀请他一起经营产妇的社会福利事业。他晚上回家仔细回想这一天所发生的事情，才发现早上出门前在电视里听到高龄化社会的问题，在车站前看到人员在发传单，还有100岁时代的杂志标题。公司邀请办理退休，再去拜访朋友，这些看起来都是毫不相干的事件，却又带着某种特别的意义。这就是所谓的聚合现象。如果你相信有运气这回事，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些疑问，到底要如何能够招来好运？这里有招来好运的3个秘诀，但是在分享之前，要先告诉你一些必须要避免做的事，以免好运还没有上门，坏运就先找上你。首先，在学习招来好运之前，你必须要戒除的习惯是抱怨，因为爱抱怨的人永远留不住好运。当人的内心保持着不安、不满、恐惧、愤怒等等负面的情绪，很容易转化出负面的想法，再变成负面的言论，并且脱口而出，因此就在身边形成了负面的磁场。
让自己越来越倒霉。相反的，如果你的表面意识里充满正面的想法，这些想法就会转化为正面的言论，让更多正面想法的人靠近你。尤其要你心中保持着希望、满足和感恩，就能够拥有良好的人际关系，在工作上也会越来越顺利。如果我们长大之后还能够保存像孩童一样天真无邪的心，不会用二元对立的方式去看待这个世界，不会有太多的评论与批判，内心就可以得到更彻底的净化。一颗赤子之心，正是获得好运眷顾的关键。关于锻炼好运，有一位科学家提到过3个方法，但是在谈到这个方法之前，他谈到了自己38年前生的一场大病，当时也是快死了。他患上了非常严重的病，每天对未来非常担忧，对过去非常自责，被负面想法紧紧地包裹着。而当时他遇到了一个师傅，师傅就教给他一个净化心灵的方法，也就是将心中的不安、恐惧、后悔、自责等负面想法连根拔起的方法，他就当作是最后一根救命稻草试一试。结果这些负面想法都消失了，而且接下来的10年疾病也消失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他的生命力开始涌现，无论是写作、演讲还是做企业，都是非常好的状态。他说，以下要说的这个方法，不但可以增强你的运气，同样可以使你的才华开花，以及让你的身体健康。所以大家也不要随便听一听，你听进去了并且实践了，或许就会真的迎来很大的福气。这个方法呢，包含3个层面。第一层面是在表面的习惯，这个第一层面包含了3个点。1.1，要多利用大自然的净化力量，比方说回到老家，或者说去附近的海边走一走，去一些高山湖泊，或者说这种森林落日这种大自然当中，在其中静坐，虚心地沉浸其中，你的无意识之门就会打开，心灵就会获得净化。很多人去大自然就是去拍个照比个耶，这是没有意义的，因为你没有跟大自然进行互动。当然你也不一定非要去那种深山老林里边，你家旁边的小树林、河边都可以的。而且这种方式相比于坐禅是更加容易实现的，也更自然。1.2，小心你的日常用语。这个日常用语不是什么极端用语，就是你的日常的这个语言。比方说，我们经常去批判别人，那个人一定会倒大霉，那个人就是不太行，那个人非常愚蠢。这个时候，我们的潜意识就会出现一个神奇的恐怖特质，就是主语会消失，就是类似于不太行、倒大霉、愚蠢这些词儿会回到我们身上。所以日本就有一个谚语，叫当你想要诅咒别人的时候，要挖2座坟。就是当你想要伤害别人的时候，别人有可能会获得伤害，但是同样的你也会受到伤害。所以日常用语一定要小心，因为这样的语言一旦渗透到我们的无意识当中，它就会变成负面想法，就有可能以超乎想象的方式吸引自我破坏的事物。
比方说，最近你经常感慨好倒霉，但其实你觉得也没有那么倒霉。但是成为你的日常用语之后，你会觉得好像真的还挺倒霉的，它就会在无形当中削弱你的勇气以及力量。所以说要小心这样的负面用语，那相反的要多使用正面用语。比方说别人对你的帮助，即使很细小，也要发自内心的感谢，形成习惯，或者常感叹天气真好，这人真不错，或者说经常的说可以的，一定行，你挺棒的，挺优秀的，你可以的，问题不大，就是把这些挂在嘴边，这些都是非常好的习惯。1.3 要与所有的人和解。阿德勒说过，人际关系是我们痛苦的根源。他说明了一个问题，就是只要我们是人，就一定会跟身边的人发生摩擦，甚至反目冲突。那么我们就要与这些人和解，当然不一定当面和解，而是要在心中与他们和解，因为这个关系已经成为了制造你负面想法的一个来源。那怎么和解呢？第一步，首先你要想到是哪一个人让你想到就觉得有点疙瘩，或者是不太顺，找到这个疙瘩。第二步，找到你为什么会有这个疙瘩，找到这个情绪的根源。比方说他瞧不起你，或者说他的哪句话让你很伤心，从根源上要找到。第三步，你要去面对他。比方说他瞧不起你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就要去正面这个情绪，正面这个人，你要从他的角度去想，他说的好像也对，这个也让你明白了你的不足，对你是有帮助的。最后的一步就是说某某某谢谢你，这句话一定要诚挚地说出来。这样的话，即使这个关系不会改变，你自己就获得了轻松。当你在内心当中与他发生了和解，对方其实也可能会感受得到，但主要是你自己的这个心中获得了轻松，获得了解放。第二层面就是诠释的力量，就是通过逐一的翻转过往生命当中的负面经验，进而消除无意识世界当中负面想法的一个方法。简单而言，就是你要把你过往的负面经验诠释为正面的经验。如果说你觉得自己是笨笨的，或者说不值得被爱，觉得自己是一个没用的人，或者生活当中过得很不如意，是个 loser， 这个时候你就要逐一的去回顾过去的这种负面的这种经验，并重新思考其中蕴含的含义，慢慢的转变为其实很多人是爱着我的，我其实是有价值的，我其实是一个很优秀的人。换句话说，改变对他的诠释。我们人类都有一个趋向，就是老会注意我们失败的经验，老去注意这种让我们痛苦的地方。但其实我们应该更多的把精力放在我们的成功经验上。每个人都有成功的经验，你要经常的去回想当初怎么成功的，要专注于这个。而且对于那些失败的，你要把它好像处置那种不良资产一样，把它诠释为正面的资产。而且你会发现，很多看似坏运的事情其实是好运。比方说我们失业了，那失业这个事儿可能我们觉得它就是一个坏运，
但是呢，它可能也是我们发现自己真正热爱的一个契机，所以你就会意识到，这其实也是一个好运。或者说我吃饭容易胖，这个肯定是一个坏运。但是呢，我会去想，因为我容易胖，所以我会去多运动，反而让我的体质变得很强，工作的时候精力更加充沛。所以说，通过诠释就能够看到很多看似坏运的事情其实是好运。以上对于大部分人来说呀，已经足够用了。但如果你想追求极致的话，那就进入到最后一层信念层。第3层面信念层就是动用零点能量场的力量。如果零点能量场可以证明的话，那么数千年来经常提到的这种神佛天，一定不是存在于什么遥远的天国，而是存在于我们的内心深处。我们的内心深处就有着记录着过往、现在、未来的所有的智慧。所以说，最高的智慧就存在于我们的内心，这个最高智慧就叫做真我。所以我们要动用零点能量场领域，就是真我的力量。那么如何动用呢？2个层面。3.1，发生好事儿的时候，不要觉得是靠了自力，不要觉得这是依赖了我的力量，不要觉得某件事儿做得特别的成功，全是我特别牛逼，不要这么想。因为当你这么想的时候，你一定会产生负面想法，下次还能做成吗？反而如果你归功于某种伟大的力量，归功于看不见你的真我，或者说是因为我身边的大家一起努力的，怀有一种谦逊感恩心的时候，你会产生一种安心感。你会觉得我走到现在全是因为某种伟大力量才指引我到现在的，这样就不会产生负面想法。3.2，发生一些看似坏事的时候，我们要去想，这一定是某种伟大的力量，或者说是真我借此磨难让我获得更大成就的。其实你会发现，看一个人的底色，你不是看他顺境的时候，顺境的时候谁都很牛，谁都是自信满满的，而只有当一个人处于磨难、处于逆境的时候，才能够看得出来你是狗熊还是英雄。所以说，当磨难发生的时候，有些人就会觉得这一定是上天借此机会让我获得伟大力量的，他一定是借此来磨练我的。所以你会看到有些人被扔到那种非常不好的地方，他也不会消沉。王阳明去了贵州龙场，在我们看来，这个肯定是一个坏事的，对吧？那个地方鸟不拉屎的。但是呢，他悟到了，有些人被扔到了悬崖底下，他练就了一身武功。我并不歌颂苦难，但当它发生的时候，我会去珍惜苦难，看看这段经历究竟是要带给我什么。最后就是祈求的力量。很多人其实并不会祈求愿望，比方说我希望获得幸福，希望这次考试顺利。那么为什么这个方法行不通呢？跟之前的说法一样，当你祈求愿望的时候，你的心中就会产生怀疑，真的能实现吗？真的可以吗？你会产生这样的负面想法。那该怎么祈求呢？就是要完全的交托，将一切都交给真我。你相信他一定会带我去到最美好的地方，
完全的交托于这种神秘的力量。而且既然都交托给他了，你就会知道他也一定给了我足够的智慧去处理这样的情景。我们可以像李小龙龙争虎斗里面那样，被困了然后盘腿一坐，保持警觉，回到空的状态里边，等待真我的引导。那么这个就叫完全的祈求，没有怀疑。这就是非常极致的正面想法。而当你都有一个这样的觉悟的时候，你会发生一件事儿，好运就像海市蜃楼一样消失了，而你当初一心想要追求的也已经在你身上了。所以说，运气的事儿就像一个寻求主人的精灵，你去找他是无路可寻的。而如果你专注于自我心智的磨练，它反而就围绕在你身边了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养成好运体质，愿你的运气越来越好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